维修师傅打死都不会告诉你的燃气灶维修小技巧：一、燃气灶打不着火，千万不要再用打火机点了，太危险。其实是因为这个小火帽堵塞了。首先用牙签疏通一下，然后在碗中加入洗洁精小苏打，清水稀释，把小火帽放进去，摇晃几下，这样就清洗干净了。打开燃气灶，火力均匀。2、燃气灶出火不均匀，其实是分火器堵塞了。碗中加入小苏打，1勺面粉，加入白酒，倒入清水，搅拌均匀，把喷火器放进去，静置5分钟，而后摇晃几下装回去，火焰就正常了。3、燃气灶手一松就熄火，需要按很长时间才能点着火。其实这是感应地上有积碳了，我们拿一个小砂纸轻轻的打磨一下，这样点火一点就燃火。4、燃气灶点火一松手就灭火。看这是因为感应针太低了，火焰烧不到感应针，找个尖嘴钳，将这个感应针拔上来一点，固定好，让这个中心的火能烧到感应针。再试一下，你看松手也不灭了，故障排除。5、燃气灶出的是黄火，看起来很旺，其实火没有进，不但废气，而且容易熏锅，其实是风门没有调好。首先我们调成小火，在灶具底下有2个拨片，调整拨片，将小圈调成蓝火状态，再调到大火，拨动另一个拨片，大火也变成蓝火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小妙招。